都在钓大混养，钓青鱼、草鱼、扁鱼。哎，我们钓鲤鱼。咱们今天玩会儿鲤鱼啊，咱们来玩一会儿啊。今天玩一玩，钓钓鲤鱼。开饵料啊。这个鱼呢，它又不是那种，这个鱼它又不是回锅鱼啊，不是那种无限回锅鱼，咱们把它当做偷驴来钓啊。饵料不要多开啊，天气热了，开半包。这是小黄面的升级版。然后咱们今天加小药，这个鱼味道不要大，你要当做偷驴钓，味道不要大。咱们今天加这个速把鲤鱼杀手3号和果酸2号9战鲤，咱们这样钓啊，钓大鲤鱼，因为它这里面有6、7斤的大鲤鱼。这个鲤鱼杀手3号咱们加半盖子，哎呦，半盖子就够了，不需要多，淡淡的味道就行了。果酸，哎，够了。都，鲤鱼杀手3号一个硬币，1块钱硬币啊，连果酸一样，都是1块钱硬币这么大。9战鲤呢也一样啊，一样都是1块钱硬币这么大。好，开好了。微微的有点这个小药的味道，正合适。然后开一个麻团，这个麻团呢什么也不加啊，1比0.23的饵水比，1比0.3的饵水比吧，用它捏做泡，做底泡啊。好了，这就开好了，就这么简单啊，就这么简单。看，速把鲤鱼杀手3号9战鲤和果酸一搭配。为什么要加3号？3号本来就柔和，就钓大鲤鱼或者钓混养、钓草鱼、钓扁鱼这一类的。这个呢，咱们今天是偷驴，咱们少加，味道淡淡的啊，千万不要多。好嘞，这不就开好了吗？对吧？就这么简单啊。有，这水深。啊，手持啊，加水打黏，不要太黏啊！你不要是，不是你想象的像蘸麻团那个黏啊，那个黏就是个面疙瘩，那个你钓不了几条鱼的，它又不是那个鱼情，有点粘度就行了，但是不能太硬啊。这是手持，这就是手持下钩啊，上钩捏这个可以当泡啊，底泡都可以啊。不要捏大泡，这个鱼捏大散泡不行。这个呢，也可以当泡啊，当留窝用的泡。好了，那给你，这个手绳上钩、下钩、上钩，这个做窝啊。好了，你来吧。你这个上饵的手法还是不对。这是又鱼了，捏大散泡了，散泡也不是散泡。做窝嘛，2个饵料捏大一点，钓的时候稍微搓小一点。如果大饵团，你做窝这个大饵团，它要是给口给的好，那你就捏大饵团钓，就说明这个鱼食欲旺盛，你这窝子就不能少了啊，窝子一定要跟上。如果说它半天不给口，或者是很肉，你就把饵料搓小点。搓小点，稍微求一求，钓的稍微钝一点啊，浮漂往上推。搓小饵料了嘛，它比重就轻了，对吧？把漂往上推2步，这样去钓。但是搓小饵团呢，它入口性非常好，浮漂给的干净利索。但是有一样，就是你容易亏窝子。小饵团你要是钓的话，你就要快2竿慢2竿，快2竿慢2竿，快2竿就大饵团就抽个窝子，然后慢2竿就搓小饵去钓，就是这个套路啊。这是最常用的套路。咱们今天钓的这个鱼情就跟这个咱们偷驴差不多啊，就和偷驴差不多了。行了，你这是2竿了已经，对吧？2竿该搓2个小的了，稍微求一求。频率啊，千万不要等。这个鱼情不适合等，你要等半天求鱼的那种
1个小时呢，那给1口2口的，那个你没办法，你要求这个用不着求，这个你就把频率打起来，你只要频率到了，鱼就窝量跟上，鱼就进来了，就这么简单啊。其实钓鱼咱们有很多技巧，咱们很多老铁就是频率跟不上，频率太慢。什么鱼情适合你带泡，什么鱼情不适合你带泡，你有讲究的，不是说没讲究的。你又不是玩泡坑的，你不要去捏着大泡啊。你鱼多了嘛，你可以捏个大泡，但是你这个泡也是讲究从入水雾化还是到中层雾化也是讲究的。有的鱼你一入水一雾化，反而把它吓跑了，那你就要到底层去雾化，到底雾化。有的鱼你窝量大了，反而它光吃窝子不吃钓饵了。所以说，要先把鱼情搞清楚。你先钓这么几竿，如果对一个陌生钓场你不了解，对这个钓场不了解的话，你就先钓它半个小时、1个小时了。你先钓钓看，你摸摸鱼情，通过问问钓友啊，问问别人呐，能了解一部分，然后自己亲自试钓一下，也就了解的多了。然后你根据鱼情，采取适合你的钓法，还有你的饵料状态、你的饵料、你的小样，就这么回事儿。其实很简单啊，咱们很多老铁就是经验不足。咱们现在是4.5米的杆子，1.5的大线，0.8子线。其实0.8我觉得正合适。碰上那个4、5斤的大鲤鱼，慢慢溜也有希望能搞上来，慢慢溜没问题。但是不能太粗啊！咱们现在上鱼速度要特别快，你下去就上，下去那个时候咱们要换1号的或者是1.2的。现在这个什么鱼情咱们又不了解呢，所以说咱们要钓几竿，钓看，根据鱼情再去变化。逗2下，轻轻的逗，不要动作不要大，轻柔一点。现在中午啊，口慢，现在中午就鱼口慢嘛。神仙难钓50鱼，哎呦，来口了嘛！这口你看，哎呦，这小朋友牛了啊，牛了！不是，怎么会是刚才那条鱼呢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小鱼你往上拉快点，速度快点。5号竿呢，够硬了，毛的啊，正口。哦，很健康的鱼啊，很健康的鱼就把饵料捏大点。行，漂亮，这不就上来了吗？对不对，老铁们？下钩捏的小一点，搓的圆一点，软一点；上钩捏的大一点。上钩捏的大要松散，入水底下，因为浮漂上面有浮力，上钩会雾化，然后钩会往上抬一点，一抬点的时候，哗啦一脱落，咔，这鱼就给一口。因为这鱼都喜欢脱落嘛，对吧？所以说饵料状态，你同样的饵料，你看你2个人钓它都不一样，上鱼的情况都不一样，就是上饵的手法和饵料状态有关系的。哎，管它是不是慢的，有5、6斤、7、8斤的，这里面都有。多大？不是，这没多大，它这里的鱼活跃，你知道吗？镜面里啊，不出水，我操！它劲儿大嘛，水深啊1米、2米深。可以啊。啊，5号竿。还不出水？出，我都他妈签了。那你就溜吧。啊，前降1.2，这都是竞技竿。啊，看看老五这条怎么样？2条上差不多大。哎呀，这条有2斤半，行，可以。一个了啊。哎，所以说钓鱼的时候就要多动脑子，多变化一下。你刚开始嘛，你对鱼情不了解，你就变化，哎，变化，有一个变化，哎，你觉得钓的爽了，那说明你这个变化就对了。
哎呦妈呀，什么鱼啊？不沉下去了。泥鳅啊！不是，我看。哦，柳根儿，小柳根儿。怎么这还柳根也有啊？这里边柳根也有啊。接住了是吧？嗯。为什么钓住柳根了？为什么接口呢？柳根本来就是打浮的鱼种，所以说你这个饵料一雾化，它就上来，它就接，它就在那个水那一层待着，你这一雾化就把它聚过来了。所以说粉状的饵料，你要是做窝子的话，你必须要有大窝量，要不然你这点粉状的窝量都让小鱼给吃了。所以说你看我不是开了一个颗粒的泡吗？那个捏2个泡，那是颗粒的泡，那个捏2个鲤鱼进来的快，能把鲤鱼留住。鲤鱼给口还是比较实，钝口黑漂是吧？大顶漂。好，我来。哎呦我操！行了，去哪儿去都不知道了。哪里有锅底？哎呦，又一个那玩意儿，就是柳根儿。啊，这玩意儿嘛，多钓2个回家吃的嘛也挺。好，你看到底都是这个。到底它这个鱼小，就说7、8两是这样。看，这个鲤鱼有7、8两。劲儿了，一共上了2条鱼，没劲儿了。我胳膊疼。这个没毛的，来，哦呦，这个那么大，没毛的。哎呀，裸斑，呀，光屁股上来。对，光屁股的。啊，又吃肚子里去了。我的乖乖，好嘞。哎，又一条，这条也不小，有3斤。这条有3斤，胖。有。来钓。哎，黑漂了，对，哎，这个漂黑，日子就黑漂了，你看。这个咱们就是加的速拔鲤鱼杀手3号和9战鲤，还有点了几滴果酸啊。又是那个没穿衣服的吧，没毛的吧，你就慢慢溜吧，慢慢溜吧，看不错吧？
速八鲤鱼杀手3号和9战里加果酸啊，就这么搭配，效果非常好的啊。还没上来啊？水深鱼劲大，劲儿大。那有多大？3斤。有3斤重啊。咱们为什么用这个速八鲤鱼杀手3号呢？它味道是柔和型的。一般你这鱼钓大个体鱼啊，一个是天气热，再一个就是大个体的鱼多，咱们就用这个速八鲤鱼杀手3号，点一点果酸，加上几滴9战里，9战里可以多加，没事的。哦，这条还真大了啊！这样你上的鱼，它大鱼对这个味型要求的量不是很大。哎呦，真是有3斤多了。这个大鲤鱼对味型要求不是很强烈，它需要清淡点的味道。但是一般来说，你要是碰到极端天气了，那你可能要味道大一点啊。正常情况，味道清淡一点。你不管钓什么大鲤鱼、大鲫鱼，都一样，鱼个体越大，味道越清淡。咱们现在你看，所以平时咱们钓混养里边有大鲤鱼、大草鱼，对吧？啊，这一类都属于大体型鱼了。这个时候咱们就用速八鲤鱼杀手3号。再一个就是天气热了啊，天气要热起来，了，咱们也是要用这个速八鲤鱼杀手3号。你偷驴、钓回锅鱼、花口鱼都好用，别多加，少加一点就行了，就这么简单啊。哎呀妈呀，这条有4斤多了，哈哈哈！这条有4斤多了，我靠！好嘞，爽歪歪，又一个啊！好了，你慢慢钓吧，我玩去了啊。就看热闹，我看他们那边钓鱼的，我看他们钓青鱼的去，就看热闹去了。你自己慢慢钓吧。这个鱼反正问题不大啊，味型对路，小样对路，味型对路，饵料对路，就剩下就是钓法了。钓法对路还可以多钓一点啊。行了，你钓吧，我走了。兄弟，加个关注再走呗。伸出您那高贵的手指，点关注吧，关注下期视频更加精彩。